自根单的由来，这是单的甲骨文字形啊，字形分析，这是一根什么呢？带个叉。有人说这是一个植物的嫩芽，有人说这是一个弹弓子，还有人说呢这是一个兵器，这个在树杈上呢绑两块石头，这是一个投石机啊，种种猜测呢全部都是错误的。小明老师讲一讲单究竟怎么来的。这是一根绳子，这是一根绳子，前面呢它是圆形的意思，在甲骨文当中啊不能刻出一个纯圆的这样一个圆的，我们在甲骨文当中呢怎么表示圆呢？用两条弧线相扣呢就代表圆形了，所以呢这个绳子的两端呢是两个圆形的意思，它表示绳子在环绕，两根绳子同时环绕之后呢就会缠到一起，就拧成了一股新的绳子，所以单呢就是编绳子的过程，也就是编绳子的方法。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如何去搓绳子。所以搓绳的过程当中啊，我们要两根绳子都要旋转起来，那这种搓绳子呢它只能搓细绳，如果要想出一些像胳膊一样那么粗的大绳子呢就不能用这种手搓的方式了，因为它只能搓小绳子。那么究竟如何来搓大绳子呢？这就产生了这个字，字形分析，上面呢表示环绕的意思，环绕两根绳子缠到一起了，但粗绳子呢需要这个物件加引导，如果没有它的话，绳子就该搓的又松又软啊。我们用它呢把这绳子搓的特别的紧密，同时呢一边环绕一边推着它。那么我们看一下怎么搓绳子的啊，请看搓绳子的视频。我们在看到搓绳的过程中啊，注意一下啊，它究竟起了什么的作用。这就是搓绳子的过程，这是单字的小篆字形，这是简体字的单，这是单的所有的物件啊，搓绳子所有的物件，其中啊这个物件啊，这个物件像田一样的物件，它起到的是收紧的作用，它在生活中呢可以出现很多种形式的，比如说出现了这种形状，这是引导三股绳的啊，三股绳拧成一股绳的这样的一个装置啊，这个样子的，每一个槽里面呢镶嵌一根绳子，这样三股绳呢就拧到了一起。还有呢两股绳的啊，接着看，咱们看两股绳的。好，这是左边一根绳子，右边一根绳子，两端的绳子呢都在旋转。经过这个物件的引导，把两股绳子拧成了一股绳子。我们不能一次搓一股，我们需要同时搓很多股。所以呢哎，再来一个两股绳子合二为一，为了同时拧很多绳子呢，我们把这个引导的装置呢把它连在一起，给它打上孔洞，用木头啊把它连在一起，我们就可以同时搓很多股绳子了啊，一起搓十股绳子的啊，这个装置人们一边搓绳子呢一边把这个东西往前推着走啊，这就是这个单字由来。由于单是搓绳子的工具，单有以下几个引申义。第一，单有一的意思啊，两股绳子拧成了一股绳子。那如果三股呢还是变一股，四股和一股，无论是几股绳子，我们在拧完之后啊都会变成一股绳子的，所以单就具有一的意思。比如说单一、单独、孤单、形单影只、单身啊、单向等等啊，这就是这个单的引申义，具有一的意思。由于单是一，所以呢单有奇数的意思啊，一栋楼，一栋楼房，把它切为几部分，其中的一部分呢我们就称为单元，一单元、二单元、三单元
所说的单元呢，指的是整体中的一部分，所以呢叫做单元。在搓绳的过程当中啊，绳子需要不停的旋转，所以单呢具有旋转、环绕或者圆形之意，这是单的引申意。接来看这个字，上面是竹，下面是单，这个字呢就念单，它是圆形的竹器啊。竹字头呢代表这个器具它的属性啊，它是竹子的。单呢代表圆形的，连在一起呢就是圆形的竹器啊。上图呢就是这个单的这个形状。古文当中经常说一箪食一豆羹啊，单是圆形的竹器，而方形的竹器呢我们叫做四啊，四呢经常装一些书物啊，装些衣服啊都可以的，而单呢经常来装食物的。好，扇的由来，左边是四，右边是单，单在这里面表示环绕的意思。祭祀呢是只有部落的首领才拥有祭祀的权利，而在原始部落时期呢有很多的部落，那么不同的部落之间呢选出一个部落联盟的首领，这个首领呢拥有这个祭祀的权利，而这个权利呢是不断的交替的更替的啊，他们会轮流执政的，所以那个单呢表示轮流的意思，环绕的意思，就代表啥呢，轮流去祭祀的意思，也就是轮流执政的意思。好了，这个字呢就念善，善的本意呢就是轮流执政啊，这是它的简化字。看尧呢把权力传给舜了，舜把权力传给禹了，这个过程呢就叫做禅让制啊。而禹到启呢，禹是启的父亲，那么他就变成了世袭制了啊。世袭制呢是以血缘关系进行权力的交接的。好，这就是禅让制和世袭制的区别。好，请看这个字，左边是个门，右边也是扇门，这是双扇门，中间加个单，单呢表示转圈的意思，环绕的意思，旋转的意思。那这个单的意思呢就是把门啊转起来，把门旋转起来，因为开门的过程呢是以门轴为中心的，完了门进行旋转，门是转动的啊，把两扇门呢给它转动，门就开开了，所以呢这个字呢就念铲啊，这是铲的繁体字。铲的本意呢就是开门，这就是铲的本意，开的意思。这个字呢念战争的战啊，左边为单，单在这里呢表示环绕的意思，右边呢是戈，戈代表兵器。什么叫战呢，就是人用双手挥舞着兵器的意思，把戈呀挥舞起来，转动起来，就是表示要打仗了，战斗的战呢就这么来的了。这是战的小篆字形，战的繁体字，右边是简化字。学生说战斗也，这个呢只对了一半，应该什么呢，应该是挥舞着武器进行战斗的意思啊。这是战的由来。这个字呢念弹弓子的弹啊，弹什么意思呢，在古代弹呢指的是泥球，人们把泥土啊团成这样的小泥球，也叫啥呢，叫做丸状啊。箭除了发射箭呢还可以发射弹丸的，所以呢弹指的是小泥球做的这种弹丸。学生说什么叫弹呢，行丸也啊，就是发射泥球的意思啊。成语弹丸之地呢，弹和丸呢是同义词啊，都是很小的小泥球，所以弹丸之地呢形容这个地方很小，小到了像一个泥球这么大啊，这是弹的由来。这些呢都是跟单有关系的汉字，它们都有一个共同的意思，要么代表圆形，要么代表环绕，要么就代表一。这个字左边是女，右边是单，这个字呢念缠啊。在咱们汉字当中啊，如果一个女性加一个代表圆形的这样的一个字呢，它就表示美女的意思，所以呢婵娟的婵呢本意美女啊，婵娟呢就是指天上的圆月，圆月为婵娟。好，这就是跟单有关系的汉字。